12月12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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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2月12
通知想北上聽審的，所以希望內地政府呢可以話提早話俾我哋聽嗰個審訊日期。深圳市鹽田區人民檢察院上星期正式起訴10個港人，並會為其餘兩人進行不公開聽證，以決定係咪起訴。家屬要求入境處派員協助佢哋到內地旁聽，又要求內地當局提前唔少於20日通知佢哋審訊日期，以預早完成隔離。